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支广场舞，请花即时开。一共有3组动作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后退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重复一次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下面然后就是一个间奏啊，间奏的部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个动作有点重复啊，有点多，跳4个8拍的啊。好，这个结束之后，然后就是也是一个间奏啊，间奏的部分是连贯在一起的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一组动作啊，全是间奏的部分，每一个动作啊做4个8拍啊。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啊，每个动作4个8拍，都是重复做的啊。好，接下来是第2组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这里多个1、2，好，然后又是重复的啊。好，重复我就不演示了。好，我在背面演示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一组啊，是间奏的前奏的部分啊。好，接着我们是间奏啊，第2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我们接着第3组啊，第3组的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里多个1、2，这就是这支舞的全部分解。